呃各位大哥大姐，大家好。我已经67岁了，所以反正大家闲聊嘛，我慢慢讲。然后呢，你们就也不一定要做笔记，我们会有录音，那你们可以到时候一起，就是到时候再听录音就好。啊，我会讲到说比较浅显，让你们听就懂了。OK，好，那介绍我自己吧。我是中医系第14届的，蛮老了。然后呢，在花莲慈济待过，啊，去大陆待过半年，然后就到斗六去开业了。OK，下一张。然后刚刚那个主委有说，没有委员哦，委员哦，其实医生也是这样的，因为这个病太多了，所以呢各有专长。那我比较专长的就是呼吸系统的，还有那个心脑血管系统心脑血管系统对老年人来说是比较多哦，所以反正可能下一次呼吸系统也是很复杂啦。那讲完以后，可能就开始讲那个心脑血管系统，怎么教你们保养。那中医跟西医的差别可能在于，中医会注意一些饮食禁忌这个很重要。其实我发现，我有西医执照，但是我大学1年级就自己开药吃了，居然效果不错，所以才一头栽进中医这样子。那我同学都走西医。好，那咳嗽是什么？它是一个防御的机制，就是我们人体自然的。比如说，我们那个气管里面呢有一些纤毛细胞，那你如果说，它就是如果说有外面的异物跑进去，那它自然就会白血球就会过来攻击它，然后呢，攻击以后它就把那些东西吃掉，吃掉以后呢，就是变成我们咳出来的痰，因为它吃太饱了就死掉了，死掉以后就变成那个痰，然后呢，我们气管里面有一些纤毛细胞，它就会把它清出来，那清出来的动作就会咳嗽。所以我要讲的今天的重点就是，你不要让他的咳嗽要把它抑制下来，不要说哦止咳，快点止咳，这样就好了，不是这样子，应该是要把它清干净，不然你变成痰留在里面，它就会化脓，对不对？那就一直咳不好。那西医有些药就是不行这样吃，它是像那个 Medicom， 那是抑制咳嗽的，还有一些抗组织胺，它就是会让那个痰比较浓，它是让那个鼻涕不分泌，因为它把那个血管收缩了，所以它的分泌物就很少，痰就咳不出来。所以有些时候西药那边比较不好。那有一些老西医他也会很厉害，他也是用化痰的药。他说你慢慢的咳慢慢好，咳嗽慢慢减少，这样才是对的。好，然后所以咳嗽不是一个不好的动作，不好的那个症状，它是在保护我们。OK， 好，那下一张。那什么东西刺激了以后会咳嗽？就是我们最近常常说的病毒，还有那个细菌，然后霉菌也会然后那个尼古丁就是抽烟，然后尘螨那个会过敏，对不对？还有花粉声音大，还有自身的分泌物，这个东西呢，就是说那个这里牵涉比较广的，像那个心肺症，它变成心脏衰竭、心脏肥大，然后它没办法打血打出去，然后呢，它就是会让那个肺部充血，充血以后呢，它就会有分泌物渗出来，这一些分泌物，这个我们今天不会讨论到这么深，好，那就这些东西，还有一个是 PM2.5那一种空气污染，所以呢，我们那个在街上台北双北比较严重，因为摩托车啦、汽车啦那一种废气，那个都不要去吸到最好。
所以可能在道路上要戴口罩，哦，这个是要注意的。那个抽烟当然是不好，然后那个霉菌的话，像那个你如果说咳嗽咳3个月都还没好啊，要排除是不是有那个有那个霉浆菌感染，哦，那时候就不一样了。还有一个就是病毒的话，这个很简单嘛，这个就是抗病毒的药，哦，然后细菌的话也是就是抗生素。那中药也是有杀菌的。那花粉跟尘螨就是过敏，那这个过敏的话就是用药的方式就不一样。那这一些就是呃这些要怎么样去判断说你什么时候要看医生了？好，我们下一章。那咳嗽一定要看医生吗？一般来说，我们正常人真的是一生都不咳了，对不对？你不应该没事就咳嗽一下，除非说你喝东西，喝太快了呛到，那咳一阵子就好了，对不对？你应该是整天都不咳嗽的，正常人是这样子。但是在台湾呢，因为太潮湿了，还有温差太大了，还有就是冷气房，然后外面又很热，进进出出，有可能你就是一下子就可能就感冒了，因为我们的呼吸道本来就有一些细菌啊，还有那个有一些常规的细菌在里面。那你如果说熬夜啦，还有那个身体抵抗力比较差的时候，有可能你一下子就会感冒。那感冒的话，就是什么时候要就医？下一张啊。一般来说，你这咳3、4天都还没好，那就是要就医了。然后那个咳3、4天的时候还没咳嗽还没好，那就是应该是感冒的。所以呢，你一般来说呢，那个，你如果说有的人他平时抵抗力很好，他可能咳一咳3、4天，他自己就好了，慢慢的就不咳了，那可以就不用去看。那你如果说咳得越来越严重，那就是要看。那一般感冒的症状就是咳嗽以外呢，譬如说喉咙痛，然后有鼻涕黄的，然后那个发烧，那一定是要看的。哦，好，下一张。那看中医比较好还是看西医呢？一般来说呢，你如果说高烧，然后呢那个喉咙很痛，那当然就是最近我们台湾的话，应该是要先验病毒嘛，对不对？那验了以后呢，如果说还有一个情况就是咳嗽其实只是一个症状，如果他这个人本来有气喘，那咳嗽咳喘到不行了，真的嘴巴都变紫色了，那肯定就是西药会比较快。那时候就是先给他气管扩张，好，然后先控制稳定了，再看看是要再调中医还是调西医，这样子。然后呢，那个急症比较严重的时候，就是看西医。那如果说控制稳当了，那你一直咳不好，那当然就是中药就比较优先，比较有优势，因为那个西药有些药它没办法一直帮忙清痰，就是会反反复复。然后呢，如果家长认为说这个怎么一直咳不好，然后就会说西医可能就会开始给他类固醇，一下子就不咳了，甚至给他止咳的药，那就变成把那个痰缩在内底，安尼就变在内底咧落啦。所以为什么他药一停，西药一停，马上他又咳了，就是这个原因。那我最近在珍宝实在先看西医或看中医，这样对身体会不会有什么不好？不会，
因为你西医的话，你就是给他扩张气管，让他不要喘不过气来，先给他扩张气管。其实我是认同用气管扩张剂，但是我不认同用类固醇。我最近在珍宝看过两个这个，他说他气喘过来的，然后呢，他是有的吸那个类固醇，吸了3-4年，都吸了3-4年了，然后西医说那是微量的类固醇，那马上就是压制那个白血球的作用。那你压制白血球以后呢，它是不是不会去作战，不会去吃那个病毒或者细菌啊？是不是细菌一直在里面增生？然后它就是感觉上好像好了，可是呢，它一不吸，马上又咳，就是这样子。所以我今天最大的观念，最重要的观念就是跟你们讲，你不要随便吸类固醇，但是气管扩张剂是可以的，它只是扩张气管，它没有压制你的那个白血球。这今天重点是这个。然后马上我在珍宝就碰到2个，那有一个呢，我就是给他化痰药而已，他1个礼拜2个礼拜，他吸的那个类固醇他就停掉了，然后现在一直吃，就是一直吃，他痰还是一直黄的，就表示说他吸类固醇让他没有抵抗力了，就是这样子。所以今天最大的重点就是这个。然后呢，他现在一直吃，我们医生应该做的是说，我要卫教你们，让你们知道说这个过程是要多久。然后我为什么可以这样说呢？因为我看过这个咳嗽气喘的，看过很多了。我职业，我当医生已经38年，然后那个气喘呢，咳嗽这个很多嘛，然后呢，很明显的我也知道说这个类固醇是有这个作用，副作用。连我那个小女儿也是这样子，当初是我跟我太太一个人顾一个，她顾小的，小的她就带去耳鼻喉科看，她看了1年咳嗽看不好，后来给她吃的类固醇，后来她大一的时候我才知道说她是吃那个，然后我就开始给她用中药，然后西药就不用吃了，然后吃了好几个月才好。所以医生重要的是说要跟你卫教说这个可能要吃多久才会好。那这个病人呢，他是咳嗽越来越少，痰还是黄的，但是他知道说他咳嗽越来越少，他目前大概吃了3个月了，就是乖乖的吃，他知道说这个原理他了解，他就乖乖的吃，每个礼拜都来，他也是很乖的病人。然后然后我在斗六就是治疗过咳30几年的，还有一个是10几年的，10几年的那个是舍监，正经中学的舍监，常常被学生传染，然后他也是很乖，他吃了1年半，然后现在是可以吃冰没有问题。那个应该是多多少少气管有受伤害了，但是呢，至少他不会说再咳了这样子。那30几年那个是他们家人认为说这个老人少花病，结果那个他也是很乖的，他是吃了3年，就那个方子吃了3年，我的咳嗽方，那一直清，那现在他就是也是可以吃冰的，就这样子。所以今天最重要的重点是，我们带孙子带小孩子，不要想说要赶快好，你要让他慢慢清掉，不管你吃西药还是吃中药，但是西药就是不能用那个类固醇或者是止咳的西药，有一个叫美地控，那个是不能吃的，还有一个抗组织胺，他吃了以后那个痰鼻涕会比较浓，那反而咳不出来。那什么症状呢？就是会胸闷，那个就是 kiss 的。然后中医有很多地方就是饮食禁忌很重视，因为那个都会影响药效。那西医不太清楚，我是有中西医执照，所以我知道西医的弱点。
然后中医的话，我就是后来我自己都吃中药嘛，我甚至连高血压我都吃中药，因为我知道那个机转，你们要知道那个机转，才知道怎么样去切入治疗，对不对？好，那下一章。哦，刚刚说过了嘛，哦，发烧，我们要看看它是病毒的还是细菌的。那最近不是新冠病毒很多嘛，然后我们有那个，如果确定是病毒的，那就是用，那个叫清冠一号嘛。然后我自己有一个类清冠，就是类似清冠的处方，我治疗了大概500个病例，它的功效是差不多的啊。哦哦，哎，那这样录音有录起来吗？录音哦，OK OK，好，靠近嘴巴。好，那个我治疗那个新冠病毒感染的，还有那个流感，重要的话是连流感病毒就是同样的药，然后500例的话是应该是像这个就要注意了，它就是中重度的话，我们中药是还很好，但是重度还真的不行。因为我们毕竟没有那个西医的那一些支持的疗法，因为西医的话就是有什么呼吸器啊、氧气啊那一些东西，还有强烈的抗生素，还有强烈的抗病毒，所以我碰到的都是一些中重度，虽然是发烧，但是效果都不错，就是那个药量要够，就这样子。然后那个咳嗽发烧就是，如果是小孩也应该也差不多，可能都已经是气管有发炎，可能快要哎支气管肺炎，所以一旦发烧就是不是退烧，不是退烧而已，你要看看是病毒的还是细菌的。那如果是黄痰的话是金黄色葡萄球菌啊，如果是绿色的话是绿脓杆菌。那病毒的话就是抽血验嘛，对不对？或者是那个就是要验那个病毒。那这个一般来说，如果确定是病毒的话，中药效果就也不错，比较反正效果都还很好。那西药也有抗病毒的，也都可以。所以这时候怎么判断，就是可以先西医那边先检查，先验那个病毒还是其他的问题。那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刚刚讲过的你已经咳3个月了，还没完全好，好像还有一点低烧，就是要去验那个有没有霉浆菌，那个霉浆菌又是不一样的药了，好像是用红霉素，那个的话在中医来说，我还没有治过那种霉浆菌的，其他的都治过。好，下一章。那咳嗽要治疗到什么程度？就是你不管你吃西药还是中药，你就是一直吃吃药的期间整天都不咳了，可能3、4天、5、6天都不咳，那就是好了，整天都不咳。OK，下一章结束了。好，那我刚刚有说那个不然这一段有什么问题？可以。想请问一下，你刚刚说到的发烧怎么处理？那没有发烧的情况怎么处理？你如果发烧了，那当然一开始先去验到底是什么原因嘛。那西医那边比较有得验，先到西医那边看，然后呢，他当然给你退烧的，退烧的也可以吃。那你就是说验出来是病毒的还是细菌的，然后也许照个 X 光知道说是肺炎，那就是要打抗生素，要打抗生素了。那个时候应该就是可能住院了，或者是说他开抗生素给你吃了，这样子也可以。
那你如果是病毒的话，验病毒的，那病毒的话，我们中医现在也有那个抗病毒的药，也可以吃，然后西药也有抗病毒的，都可以。那如果小孩子呢，那当然先看小儿科看一下，因为小儿科毕竟对小孩子比较熟悉，他大概一看就知道说他可能是哪一方面的。当然验病毒啦，然后看有没有其他，比如说小孩子有时候会那个鲜红热啦，什么那一种发烧都不一定，有时候他会疹子，所以小儿科的话就是小孩子要先看小儿科，那大人的话就是先验嘛，验一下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可以吗？好，那个时候咳嗽也不一定说真的是咳嗽，有时候胃食道逆流也会一直咳嗽，尤其是那个晚餐如果吃完比较晚一点吃，吃菜以后还要早睡的话，躺下去的时候就常常胃食道逆流，像这种怎么？你胃食道逆流的话，你就是本身吃完饭30分钟不能躺，就是要坐着，不然就走一走，30分钟内不能躺平，躺平会逆流嘛。那你会逆流的话是胃的问题，那你那一种逆流的话等于是呛到，它不会一直咳。那咳嗽是会，你就算没有逆流还是会咳。它持续咳。对对对，所以不一样。那如果是属于胃食道逆流的话，一下子咳就好，是吧？那应该呛一下，就咳一阵子就好了，不会说一直咳下去。所谓的一阵子大概多久？差不多半小时而已吧。你看你喝水呛到咳多久？而且那一种是咳得很严重，很用力，因为呛到那个气管去。还有吗？请问一下，那个国内啊，就是那种中医嘛，像你们家是中医西药，会用西药，就是有没有中西医结啊？就是说，一家真的进去的话，在你们诊所啊，会用西药啊？还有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一个病人进到你们诊所说，你们是中西医结合来治疗，哦，呃，我们中医诊所只有开中药。就全部都走。对对对，那因为我是有西医执照没错，但是你有在吃什么西药，你不能乱停。我会跟你讲哦，比如说高血压药你不要乱停，要吃啊。有时候西药，当然你如果单纯看咳嗽，西药也吃，中药也吃，我会叫你不要吃西药。如果说我中药可以 control，我可以 handle，我就不会叫你吃西药了。我们没有中西药配在一起。那个我们现在国内的中医啊、中医院啊，有那种台湾那种成人健检的，历3个月抽血检查，看报告。啊，你说，我们现在台湾不是有那个成人健检嘛？哎，不是那个几个月就抽血检查看报告吗？是那中医有吗？中医有，像我的资历是可以申请，因为我有西医执照，但是我们通常不会去做那个，因为我们中医都做不完，不会去做那个来中医诊所开那个检验单。那开慢签药有没有？所以中药目前没有慢签，没有慢签，但是可以开1个月、开2个礼拜、3个礼拜都可以，慢性病可以。有，就是可以。什么高血压、糖尿病，对，中药也有。有，但是会在台北因为成本太高了，中药也太贵了，所以会加收钱。对，就是它的这个药的来源比较少。它不是少，是贵，成本比较贵。不像西医，它大量制造，它成本很低。所以中医领域里面也有意思，就是说预防三高的这个。不是预防，是治疗。是治疗。我自己就在吃了，可能下次开始讲心脑血管的，我就会讲了。那个预防，
哦，今天要讲吗？今天要讲啊，这回下去就离题了。我还没讲那个咳嗽的禁忌呢。我想问一下吧，因为刚才听到我有一部分听不太清楚，就说我们咳嗽是它的病因是来自细菌感染或者病毒感染。一般我们咳嗽来讲的话，我们不会去特别去吸那个诊所或医院去验说它是照 X 光等等。我们大概就是说去诊所拿个药吃，如果比如说咳得很厉害的话，那诊所的医生他大概也是问你说你现在的症状是什么样，有没有痰，那痰的颜色是什么？可能出来咳不出嘛。大概他也是用这样的询问来判断说我们的那个症状是什么，然后他才依据我们的症状去开药。那我的意思是说，像我们中医有没有所谓的，比如说你把脉，你就知道说他咳嗽是可能判断是来自于那个细菌感染或那个病毒感染。要不然的话，其实我们不会说因为每一次咳嗽，每一次咳嗽都会去什么医院去做那个病毒的那个检验。这个好像实物上我们是有点做什么？对，你们要判断要不要去医院，是不是？是判断。那这个整个来说呢，就是比较严重的时候才会去医院嘛。那什么时候是严重？就是刚刚说了，发烧、高烧，喉咙很痛，胃管，全身酸痛那一种，一般上呼吸道感染大概有7-8成是病毒的，7-8成是病毒感染。一开始啊，那病毒感染以后，如果你没治或者没治好，它可能就诱发细菌感染，并发，到最后会这样。那病毒感染呢，它也会发烧。那细菌感染它严重的话，大人比较不会，但是严重的话它也会发烧。然后怎么判断呢？就是发烧嘛，发高烧，然后食欲很差，变得很差，然后疲倦，这个比较严重，这个可能要去验一下是病毒还是什么。那你诊所的话，这个就是我们医生学的就是我要怎么判断它严不严重。所以你去哪里看都可以，但是呢，比较严重，你要直接到医院的话，有些诊所也可以验病毒啊，然后你就是发烧，然后发烧1-2天，你应该自己我的病人他就会自己家里有退烧药，先退，然后再过来看，然后我们中医的话就是这个脉象可以打出来说他可能会发烧，就是脉很快，这个也不是很准啊。所以最重要的是，你一旦发烧，这个第一个判断就是一定要找出原因。那你要去哪里找？譬如说有的诊所它可以验病毒，你就可以去那边就验病毒，不一定要医院。那你如果说是那个医院比较就近，你就去医院，就这样子。这样有回答到啊？那咳嗽久了以后，严重的话会不会变成那个肺炎，甚至于说所谓的肺腺癌，有没有影响到？有没有关联？肺腺癌应该不会啦，因为肺腺癌是本身它有去刺激到它的细胞，刺激到它的细胞的那个基因的，像那个 PM2.5 里面的 PM2.5 里面的那个可以穿到细胞里面去，